20-30张就想玩到杨凯的港版腕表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杨凯的港版腕表光制作成本都要接近30张了，更不要说我还要挣钱。而且你可以想一下，20-30张是它的卖价，还不是它的成本，10几张的成本去复刻原版10几 W 的腕表，你觉得它的品质能行吗？那我为什么这么贵？就是因为杨凯一直坚持这品质为主的原则。首先，杨凯16年的时间只做劳力士这一款腕表，我相信没有人可以做到杨凯这样。而且我们的都是一表一式，一个制表师只负责一枚腕表的打造，每枚腕表都是对标原版数据开模打造，再加上每枚腕表都是由老师傅纯手工精细打磨，无论是佩戴感还是细腻程度，做到无限接近原版的程度。可以说，即使你与原版放在一起，也很难看出区别。机芯更是采用来自瑞士进口的皮芯，精准程度和储能都是无限接近原版的。那你说这样的腕表20-30张可能玩到吗？